南亚是丹麦艺术。我说十五，对对对对对，丹麦我是丹麦艺术。哎，我觉得挺长的。就是不是那么临时说，哎，怎么有了？老师啊，那么热，你扣那么多个。我都想脱衣服，你还脱那么多个？没有，我还在整理，脱不起来，在这边放松放松放松。穿着就好了。基本上是一块脸供，这河道，这河道都是青蛙的。像这个没有什么水流，这个开不快，所以即使你真的是要它停留在，没关系，还 OK。不是这个，现在目前走的渠道是新的。它是新的，是吧？对，新的，它是那边是旧，那边看到吗？这边是新挖出来的，啊，这个是填出来的，这边全部都是填。还是蛮凉快的哈。这个船可以载到1500公斤，对，它是以不倒翁为你设计的。只要你在航行当中不要剧烈的摇晃，它都属于安全的。那船的原理就是，它在摇晃，你也跟它摇晃就好了，所以不要去跟它，不要抗，用阻力去抵它，不要抵抗它。所以跟它摇，基本上是规定的，就规定在上面，船都没有什么东西。好舒服哦。这个还好，这边小摇，你们看过那大船摇的还是？哦，这个季节你们来哦，看那个竹啊灰啊，就是凤香树，很漂亮哦，对啊，很漂亮，自然的特色的树，花，花，黑了以后呢？对，从这算你，咖啡色就要卸掉了。对，这是红香，很漂亮，味道很香。对，闻到淡淡的香味。对，就是这个，对对对，它又叫。今天会变红，秋天会变红。没有，就是这个季节开花之后就卸掉了。稍微开两个批次。两个批次啊。去年开两次，这咖啡卸掉对不对？再一次，还会再开一次，很香啊，很香。那它叫水芭乐，因为它长得像芭乐树，叶子很香。全球是吗？不是，它不会长芭乐，它只有叶子像芭乐。叶子像而已。它依然比较特色，就是一个是枫香，它水边的植物嘛。还有一个哪一个枫？一个就是枫树。吹风，吹风的枫。没有木字的。没有。它香是香字的香。它另外一种就是碎花棋盘角，碎花棋盘角还有。有拍的。开了吗？有开了。所以基本上都晚上开会比较多了。开了，但是花朵不是那么漂亮。这个季节来看枫香刚好。那个野姜花也开了。哇，枫香现在都很金贵啊吼。它开的花期很短。很贵啊。到你们现在看到后面，那枫香很漂亮，非常非常漂亮。这种天气的温度是很香的。对。哎，你好。捞那个。幸福哎，是幸运的。我那个时候这个地方还没开放的时候，我就划独木舟进来。他早上天还快要亮的时候进来，这边是整个园区最凉快的地方。对呀。因为这是成功的。啊，这都假的。都那个钢筋水泥加玻璃纤维做的。这边了，那你要包请我请假吗？外面太热了。上面是铁轨了，铁轨这个铁轨，火车把我们这个园区把它划开，所以我们就下面用水搭上面。火车来了，生态廊道把它串联。看得到的都是人工造景出来的，这边以前都是农地，巴尔石头也是从山上带下来的。以前是农地。对对对。到生态绿洲主要是正式的山烧厂，在这地方主要是要富裕的，希望它变成一个生态环境。它比较外面是公园化的管理，所以草都割得很广，在里面就没有，里面就是希望让它去长。有些游客会来说啊，你们怎么都没有整理？实际上是不整理的，不整理生态，那些草会进来。对啊，草会进来。很舒服啊。外面是公园化，就过桥之后就是可以比较不舒服。哦，宏观水机，宏观水机啊，这依然宏观水机跟白尾羊机特别多。在哪里？超过进去了。对，就是。好，再来那个右边，这就是那个碎花棋盘角，没看到一整串下来的。右边这个，它叶子很丑啊。哦，那是晚上才开花的。很漂亮。它左边这一串都全部都是野姜花，下一次的花不是那么漂亮。好，那再来就是左边啊，这野姜花即将要慢慢展现出来的角落，这边角落，对对，它是野姜花，前面这边有拍的，啊，这边是最先。
开了。木板，它墙是木板的，我要多少条？就是仿的。你多少条？我要多少条？那以前边这边，这个都有。我是两家人啊。那是隔板胶，隔板胶。我家以前，我家以前平凡贫穷啊，所以我要多少条啊？对，要做那个不容易啊。很小心。那我们右边是要乌龟，乌龟啊，乌龟。啊，我给你，我们逛一圈，等一下再回来。这是要做辅导。可惜没有长起来。真的啊，我板桥乌龟干什么？真的，造福乌龟，下面它的场所的。好，还要让它长杂草。哦，一艘船出来了。好，现在在飞这个就是叫花嘴鸭，花嘴鸭，来一个嘴鸭。只有这种鸭类呢，飞行能力跟鸟类一样。那种追鸭最喜欢在插秧插下去的时候呢，就去玩水，会把秧苗都踩坏。所以广东牧民呢，以前都是用去鼓掌啊，或者去吓它。那现在变比较聪明的，再冲天炮，就不用到处跑。那边是，那边是我们的梯田 ，OK， 这边梯田，你可以上去看那个有钱职工他们这边种。那边是我们的室外的教室。对，上一次来是台风吹坏。有，我去这边走。这边右边这边山区的土这都是可以填上去的。当然，不是。挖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的是从那个东山河挖上来回填上去的。东山河是有整治轨所以它的土会很多，所以这个山都是堆出来的。所以你看它的四周都有打上木桩怕那个土再流失下来。哎，乌龟跑掉了。哎，这是台北来的老师对于这乌龟还是怀疑。因为他刚刚都不动。乌龟晒太阳不太会动，你还希望它做操哟？左边那个房子在宜兰是让没有人要的，从前是没有人要的，那现在是高级的那种民宿啊，就没有人要，因为那里下雨，那个就会泛滥的，那是很可怜。那外像一二三层的透天的话，比如说是动物的小社区，对不对？对，一户差不多都六啊五十几平到六十平都要1000起跳。那如果比较大路边的话呢，大概1200-1300。甚至做四层楼的有电梯的独立电梯1500。有都被你们台北来这边帮我们的房子那个地方是没有人要的，因为一下雨就淹水。他们两个是来自贱民里的。我们两个是贱民。以低收入户来。贱民的，社会底层的啦。跟我一样，社会最底层。我们住的地方就是贱民里的。出来这边就是东山河，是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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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夜鹭吗？不是，不是夜鹭，那个嘴型不，而且它的嘴型不像。对，鸬鹚要去那个乌龟港那边，不是？那这个季节应该不是。可以，你要求证一下。
至少不是夜路啦。今天我们赚到了，今天招待为了本来15分钟，现在该回去，现在在这里。今天招待，但是没有说。说了我也很难交代。我们做生态调查。啊，真的吗？啊，今天有老师在，那个陈立这个名字。后面是老师，前面也是。在哪边来的？我们台北。台北在哪里？你是教毕业班吗？哎，真的、哦。教毕业班。教毕业班。他们也是啊，交毕业办完之后就撞，难怪现在一旦会塞车。啊，前面去看前面那个。就发生车祸一撞，然后是毕业办才是这样。妹子。老师，你有到这边来吗？没有。没有啊。另外一边吧。我们是往那边走。好像是那边啊。他今天招待，今天招待过来的。不然平常来到这边做报告的。我看到这边这个景色不错，但是我不能进去啊，只看一下而已。因为这边太多钓鱼，不能太近。啊，其实前面这边景色也蛮漂亮的。嗯。这里有开放给他钓鱼。这中山河都可以钓。都可以钓。这个钓。还也钓得到。现在我们前面这都是雪山山脉。不用啊，你要带我去啊，带我去啊，对对对。哦，太近，钓鱼太靠近钓鱼的话，那个钓鱼太拉手。把那鱼都赶光了。这不是夜路啊！不是啊，夜路的脖子。这只很特别。这只是什么？也不是鸬鹚呢。哎，也不是鸬鹚呢，很像鸬鹚。哦。是吧？是吧？鸬鹚是，然后比较像鸬鹚啊。没有那么。那我拍一下。还没有到。还没有。对，应该是。这边是有出现过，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拍到吗？我回去再问看。哎，你骑了，你喜欢骑了那个？嗯？它的确有点像安东教，它眼睛有点像，有像。那就是大比较瘦，比较小，大瘦的安东教。它的对啊，它脖子哦，又有火车来了。两只。再来夏天的话，你就看到很多蚵仔又在跳了。乌鱼，去年跳到乌鱼，子跳到我船上大概有5-6只吧，跳到船上来，就是跳上来，他就是投奔自由了，你不计较就可以吃了，这边是淡水对不对？往下面的话是半潜水的状态，就基本上它这水还是不是那么干净，但是它会有毒味跟腥味，对了对了。那边是出海口。喂，我是请你是。哎，你好，这个都是人造。对对。你可以大声一点吗？因为我现在正在中间。今天的水位呢，差不多3米半左右。现在是涨潮。啊，其实这条东山没有什么潮汐啊。对，以前叫水沟。那待会我们会看到旧河道，就是东山河前身的状态。啊，因为常常淹水，啊，所以在申请扩大，整治，所以呢，整治扩大之后呢。因为这边是东山乡取的东山河，所以整条东山河的价值都出来了。它本来是从那个地方出来，那个船有没有？那个船是东山乡公所营运的，它是从旧河道出来。那这条河从这边出来之后，就从这边绕进去。对，所以基本上这一段都是清河，都是清河。不过旧河道有点可惜，旧河道弯弯弯曲很有意思。之前就是。我们划独木舟都划进去，
那现之前他后来为了绿色博览会啊，就让他开过，把旁边树木全部砍掉，你知道吗？感觉就差很多，因为不受支持。哎呦，哎。下课来啊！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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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毕业班的吗？对啊，毕业班老师啊。这条是铁路桥吧？在前面你们走那边过来，对不对？从前那条不是铁路桥，从前那条铁路桥，啊，后来那个做新的，对新的站，哎，啊，把它架高，然后移过来，东移过来。那这个那个铁路桥本来很低哦，现在变成我们的桥之后还要把它抬高。那你们选过故意选在新站的旁边？什么东西选在新站？火车站不是在那边？就那个东山路，对对，左边那个就是旧河道，就旧河道小小的，它全部会淹水，就是这个。好，这个桥往上推哈，前面原本的水道也就是都是农地，有这一段都是农地。那这个方向直走到最尽头就是西寮溪、西寮瀑布，哦，水源地那边过来的。这条东山玩独木舟真的是好，真的不错。很稳，一百位，这是海洋洲的，我都到海边去。这种场地真的不多。来这边学要学会游泳，你在一个游泳那个是光芒照外面。老师，你有去冬奥那边吗？没有，我都出海工作。冬奥没有错。我也不知道会不会游，我在练。那依然要会游泳，依然会游泳，去这边都有，这水都很漂亮。他就开始会游，他这次因为那个泳池不大，从这边游过去还好。后面就一半。这边我从来没有游过去。那左边呢？这个场地，也就是我们现在的在地婚纱第一所属的场地。亲水公园可能要拍夜航，所以到亲水公园那边晚上人没事，那边坐船不错，要拍夜航，配合那个红丸，又累了，夜航很累，晚上容易累死，因为视线很差，所以很累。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那天我们在后镇农场吃的那个什么水蒸，水蒸，嗯，反正就是很长。